在悬坠钓法中，钓鲫鱼等个体较小的鱼类，子线通常在15到30公分；钓鲤鱼、草鱼等个体较大的鱼类，子线通常在30到50公分。所以，我们买的成品试挂，基本上也都是按照这个要求来制作的。无论钓大鱼还是钓小鱼，长子线的优点在于：一，子线入水之后，它的摆幅比较大，下降的速度也比较慢，所以仿生诱鱼的效果比较好。第二，由于子线较长，钩饵到坠的距离也比较长，坠相对隐蔽，鱼吃饵的时候不容易引起警觉。第三，子线越长，承受的拉力也就越大，越不容易切线。长子线主要有2个缺点：第一，由于子线较长，入水呈中板下降的幅度较大，下降速度较慢，所以容易引起中上层小杂鱼的结识。第二点，由于子线较长，在传达信号时，信号的损耗也比较大，所以出信号比较钝。短子线有以下2个优点：第一，由于子线较短，入水后钩饵摆幅较小，下降的速度较快，所以不容易引起中上层小杂鱼的结识。第二，由于子线较短，在传达信号时损耗小，所以比较及时准确，灵敏度较高。短子线的缺点主要有以下3点：一，由于子线较短，入水后钩饵的摆幅较小，下降速度较快，所以说仿生诱鱼的效果比较差。第二，由于子线短，钩和坠的距离也比较近，所以鱼吃饵时容易引起鱼的警觉。第三，子线越短，所承受的拉力越小，所以我们在垂钓时要根据实时的水情、鱼情来选择子线的长短。通常钓快鱼、钓重口鱼时用短子线，钓鳗鱼、钓轻口鱼时用长子线。钓深水时，为了保证钩饵快速到位和线组的灵敏度，通常选用短子线。钓浅水时，为了延缓钩饵到底的时间，增加诱鱼效果，通常选用长子线。